真大，南投的日月潭出日头的时阵，这个云雾的变化真水。啊，那南投市的八卦山，这几天太阳要出来的时阵，伴随的灿烂的光芒，嘛是一别的美景。透早的日月潭湖面有一顶薄薄的雾，亲像水汽，佮亲像暴星啊同款，沿着湖面轻轻飘动。这是日月潭钓雾码头湖面的云雾，随着日出的景象，美丽佮浪漫。这个大概就是朝雾这个名字的地名的由来哈。早晨的这个湖面飘起的那个雾一般的这个烟哈。因为寒天一夜温差大，透早山谷拥有雾气，嘛形成湖面大云雾的美景。山区或近山区容易有一些局部环流，例如在夜间就容易有山风，容易在谷地造成一些雾气。另外，南投八卦山最近日出，嘛拢有看到灿烂的彩霞。摄影师利用缩时摄影技术，翕八卦山顶的日出美景。随着日头渐渐露面，规片的云嘛对柑仔色变成金黄色。可能空气的透明度够高，所以每天早上的日出景象都有很多的变化。随着东北季风减弱，西半部的云雾变化真明显。这款的日出美景，只有伫冬天才看得到。